到底是怎么被你们杀的，然后我们再兵刃拳脚。那是他们不肯回来，我们有什么法子？侠客岛投毒武林几十年，今日众兄弟在此，你觉得你们二位能逃脱得了吗？荼毒武林是崆峒派的东南大侠唐贵先生吧？你29岁那年用蛊药毒死了自己的授业恩师汪大年，33岁那年和武当派青灵子饮酒，攀他身上的剑谱，背后用剑刺死他。崆峒派不用剑，你以为偷学了几招少林达摩剑法就可以把账赖掉吗？你胡说八道，你有什么证据啊？对啊，贵帮有5位长老发现你用蛊毒的证据，本来准备废你武功，驱逐你的帮主之位，没想到你花重金请了长乐帮的贝海石，把他们绑了肉票。请问长乐帮的贝先生到了没有啊？贝某人已经到了。请问是也不是啊？堂兄是我们的大客户，不方便讲。还要我一样一样说出来吗？东南大侠，谁才是荼毒武林的人？谁又辜负了侠客二字？你胡说八道，我根本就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老子不怕你们侠客岛这碗腊八粥。像你这种卑鄙的小人也不配到岛上喝粥了。老四，咱们的赏善罚恶令就先给这位东南大侠吧。还是我自己来吧。多谢二位查清楚青灵子师叔的死因，可是今天天下英雄齐聚于此，就是要车轮大战二位，召集者就是我们夫妇俩，就让我们先来领教吧。慢着，怎么，那么这东南大侠杀的不对吗？他造的孽自有老天爷惩罚他，可是二位在江湖上搅起那么多腥风血雨，难道就没有错吗？想不到黑白双剑这么迂腐，老天罚他。他毒死自己师父的时候，老天在哪里？青灵子那么信任他，和他有八拜之交，他杀自己兄弟的时候，老天在哪里啊？大家都指望老天爷来报。石庄主，我问你，你双胞胎老大被梅芳姑抓走的时候，老天爷在哪里啊？既然你们什么都知道，快告诉我梅芳姑在哪里。告诉你们好让你们杀他是吗？你们报了仇，荼毒武林的帽子还要戴在我们哥俩的头上，想得美。阿弥陀佛，老衲少林庙官，请问二位，我庙的师兄在何处？你师兄在岛上活得好好的，他自己不肯回来，我们也没有办法，正好也给你带来一块铜牌，一起到岛上喝碗腊八粥吧。好，我就领教领教侠客岛的功夫，输了老衲自然回去。老四，我负责卖嘴，你负责动手，怎么活让我一个人全干了？请。硬碰硬的内力是怎么练出来的？好厉害！
阿弥陀佛，多谢手下留情，二位内力精纯至此，老大佩服。阿弥陀佛，侠客岛老衲自当前去。贫道武当派余竹前来向二位特使讨教几招。好，客气话就不多说了，请吧。请。你用什么兵器？我哥俩向来都是空手，我就陪道长走两招，道长若是输了就到岛上喝粥吧。好。老四，你怎么了？我中毒了。你先用功疗伤，我来挡一会儿。他倒是中毒了。臭家伙，大家一起上。诗玉儿，当兵过来。哎，等等，是妖术，他们会妖术。不是妖术，是中毒了。姓石的，你这个叛徒，你从雪山派叛门出来，没想到是跟侠客岛的人勾结在一起。你这样做，怎么有脸去见你的爹娘玄素双剑？怎么有脸面对雪山派同门？孩子，师兄，让我来说。臭小子，滚！我不管。今天是武林大会，剿灭侠客岛两个凶手，我们的账以后再算。滚！他们是我的结义兄弟，要杀我大哥二哥，先杀我！你这个混账的东西，什么大哥二哥？你要跟天下武林人为敌吗？你听我的，过来吧。玉儿，听你白师父的话，快过来。这个孩子，他护定了侠客岛的两个凶手。他虽然是我雪山派的弃徒，但今天他与天下武林为敌，我要杀他，但不是今天。请各位自便。别过来！哎，各位，且慢，且慢！各位英雄，让我来说。孩子，你过来吧。别过来！爹娘也在，天下英雄也在，有什么事情，我帮你扛起来。你后面这两位，这几十年来，恶债累累，你年少无知，被他利用，情有可原呐。玉儿，你宁肯相信这两个，相信这两个刚认识的人，都不相信爹娘吗？我发过誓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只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小杂种，勾结贼人，你还嘴硬？我看你是找死！夫人，难道你也想替侠客岛撑腰吗？王师傅，你要教训徒弟，没人拦你。可是你看他手无寸铁，也不打声招呼就动手，未免有失风度吧。好，姓石的，你是要自己找把剑呢，还是要用你爹的黑剑？我不会用剑啊，我只会用刀。这是天大的笑话，你在雪山派这么多年，竟然说不会用剑，难道你们玄素双剑还有家传的刀法？哎呀，娃娃要用刀就给他刀嘛，空手跟你打穿出去多不好听啊。阿兄。
诸位，谁能借我一把刀？打赢了我，再杀我大哥二哥。哎，兄弟，借把刀用一下。借刀。这孩子在哪里学过刀法？比雪山剑法高明多了。好刀法，好刀法，打得好，打得好。师傅，你看我的刀法使得对不对啊？该死，这孩子怎么嘲笑起雪山派来了？阿弥陀佛，大师，你也是来打架的吗？我少林寺的掌门师兄被你的两个哥哥带走，至今生死不明。要不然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他们二位中毒已深，我把他们接回寺里疗伤。待他们伤好之后，只要说出我掌门师兄的下落，我少林寺断然不与其为敌。不行，你和他们是一伙的，要想过去先打败我。好，请。大师，稍等片刻，我先救一下我大哥二哥。大哥二哥，你们怎么样？三弟，你听我说，你按住我的灵台穴，用内力往外吸，给他也一样。大哥，二哥，你们好点了吗？大师，动手吧。来吧。教官大师，师亲养出的逆子不敢有劳大师，让我们夫妇自己来吧。好好好，本该你们，你们来，你们来。刀打掉，我们把他抢走。别！哎呀，今天可真稀罕呐！先是师父打徒弟，又是爹娘打儿子。我说黑白双剑呐，再这样打，我丁不四都看不下去了。你们是武林前辈，又是老人，跟一个小子打，你丢不丢人呢？你丁四爷高见呐。我这里呢有个开船的兄弟，学过两天三脚猫的剑法。小子，你要不要我这个兄弟助拳呢？哟，阿秀，你最近去哪儿了？我在岛上一直找你啊。别说话，你去缠住这个小子，我去抢玉儿。
死。这个人怎么会是雪山派剑法？